着谁，心徒留几道伤，我锁着眉，最似相思断人肠。Hello， 小伙伴们，今天给小可爱们分享的是《我的祖国》，这是几代中国人最熟悉的旋律，歌声响起，是每个中国人对家国最深沉的表白。疫情之下，熟悉的旋律感动依旧，却有了更深的寓意。那英和毛阿敏在跨年晚上合唱了许多首经典，今天说的这首是《我的祖国》。毛阿敏与那英既唱出了逝去岁月的珍贵，也流露出对美好未来的期许。高昂的歌声席卷了全国，承包了整个华语乐坛，他的横空出世惊呆了所有的华语歌手，而对刀郎意见最大的就是华语乐坛大姐大那英。这是美家的祖国，是我生长的地方，在这里有我的歌声，每次都有青春的力。平安与霍尊不仅在舞台上有过多次合作，生活中也是私交甚府，演唱我的祖国自然默契十足。还意犹未尽的小伙伴记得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这是美丽祖国，是我生长的地方，在这片